那是什么？有点歹性突破，兰许这会痛吗？抽完了复试，生命里的每一片花瓣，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。即睡面下，便是无尽深渊。美妙的时光，该说再见了。 生命不止呼吸，放轻松。厄运之势，先补上一卦。值得研究。站好了。 有趣吗？世间万物，谋事在人。哼。
美妙的时光该说再见了。优美的姿本质如一，生命里的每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。想了解什么？放轻松，相与为一，索性都干掉吧。有趣吗？无力的客人。站好了，以额间之眼观之。记住呼吸，生命不止呼吸。放轻松，阴阳变转，美妙的时光该说再见了。许愿了，余音不绝。
那是什么？有点不感兴趣。这样会痛吗？本质如一，来得好，生命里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。美妙的时光该说再见了。站好了，听我指令，就此终结。痛啊！不祥之灾，水面下便是无尽深渊。存护之名，生命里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。世间万谋事在人，哼！生命不止呼吸，放轻松，命运必以额间之眼观，上下相依。美妙的时光该说再见了。听我指令，美妙的时光该说再见了。该结束了。阳变转，生命里的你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。想了解什么？厄运之事，水面下便是无尽深渊。站好了，结束了。
慎终于始。余音不绝，来许愿了。这样会痛吗？周而复始，来得好。生命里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。世间万谋事在人，哼，美妙的时光该说再见了。世间万谋事在人，哼，站好了。美妙的时光该说再见了。放轻松。水面下便是无尽深渊。生命里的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。不痛啊。阴阳变转，美妙的时光总有该说再见了。美妙的时光该说再见了。